我已经全部查清楚了，是你爸和我爸合谋害死了白灵和你的母亲。 我亲耳听到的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进行报复。是他们害死了白灵，害死我最在乎的朋友，毁了我的梦想。我不能接受白灵这么白白的离开，我要让他们一败涂地。无论现在我做什么，你都不要阻止我。 公司要用吕翔和李云春写的歌作为 ACE 的出道曲目，经过他们同意了。这当然得经过他同意了。怎么，在你的心里，你的爸爸就是一个这么唯利是图、蛮不讲理的人吗？李云春那边，公司已经和他签合同了，吕翔、张瑞阳会搞定的。 这点你不用担心。喂，哎，沈记者，是是是，我说，你这消息可真够灵通的 ，S 下个月必须出道，是啊。 这主打歌啊都已经选好了，就叫。你干什么你？在吕翔还没有同意之前，这歌不属于公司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无耻？你别跟我扯那些我听不懂的艺术。 我跟你说，陈浩，这股东大会已经决定了，这 ACE 必须在下个月给我提早出道，所以我给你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把 ACE 给我磨合出来。对不起，白总，我做不到。什么叫做不到？你是不是公司艺术总监？做不到。公司花那么多的钱培养这么多的练习生，我交给你出道班，我只是要一个四个人的组合团体，你居然敢跟我说你做不到？ 你看，现在主打歌都已经出来了，那人也有，歌也有，宣传也有，你还要什么？我要时间，至少半年。陈浩，平江是不是都对你太客气了？白总，我之所以这么坚持，就是为了给外界和媒体一个全新的 ACE， 但以他们现在的水平，想要马上出道，这只会给公司带来更大的麻烦。这是唱片公司，是以盈利为主。 可是我，你别来跟我可是。我告诉你，我要你磨合 S， 你跟我说没时间，这个就有时间是吧？半梦半醒，忽然之间，我就给你一个月时间，一个月之内把 S 给我磨合出来，否则你休想我给你出专辑。 都已经过期10年的丑闻女星，居然还想要复出？没时间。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还要再出道。
凌春给你的信，你自己看看吧。李湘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坐上了回老家的火车。原谅我的不辞而别，原谅我没有和你商量就把那首《悲与高贵》卖给公司了，真的很抱歉。我拿到了一笔钱，这笔钱对于我来说很重要。我买了一把心仪已久的吉他，一些最新的后期设备，对了，还买了高铁的二等座票。我想说，我终于想通了，有时候放弃才能再出发吧。最后感谢你，让我离开你们之前有机会上了电视，这对于我来说就是生命中的奇迹。兄弟，有机会再见。别担心凌晨，这对他来说未必不是更好的选择。可是每个人都是做大明星的，有的时候放一下手，停留一会儿，会去追另外一个起手，说不定哪一天他就成了非常厉害的音乐制作人。做一个女子团体，对呀、啊，白总，我刚才不是跟您说了吗？就现在，刚刚在美国拿下一个最佳新人奖的那个女团 Sunny Girls， 他们四个人有三个人是我之前做星探的时候所发现的呢，带他们出道。就比如说那个晴晴吧。哎呀，够了，我没有时间听你们乱七八糟的。刚刚股东大会才决议 ，S 必须在下个月提早出道。这个陈浩偏偏在这时候给我撂条子，我哪有时间去搞什么女子团体啊？哦，不不不，白总，你不需要管我。我的意思是呢，只要您不反对，我现在就去出道班挑一个成熟的女练习生，赶紧拉一个团训练。嗯，到时候公司万一有个什么，我可以做一个临时替补嘛。哦，不不不，白总，我绝对不会说 Ace 出现什么问题，只是。替补，你能训练新团吗？嗯，假设说可以，我可以试一下。行吧，只要你不要给我惹出什么大麻烦，你要做什么随你去。哎呦，白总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哎呀，走了，白总，那您先忙。白总，白总，拜拜。哦，白总，白总，咱们还是再等等吧。你也知道，他们几个还不够成熟，现在就……这哪一个艺人一出道就成熟的？这么没完没了等待准备，这公司得花多大财力物力啊！我已经给你们够长时间准备了，我今天啊就要把他们几个扔到市场上，这是骡子是马，都给我抓出去溜溜。对，您说的对，我比谁都理解。但就这么上去，万一要出乱呢？行，就算上了，咱们至少等陈浩来吧。不等了，等什么等啊？你没看现在所有媒体都已经到齐了？现在赶紧给我上去开新闻发布会。白总，这每到关键时刻你就给我掉链子，啥？你不开是吧？你不开我来。白总 ，S。跟我上台。各位媒体先进，各位女士，各位先生们，大家午安。我是空余的总经理白飞利。非常欢迎大家今天来参加空余的新闻发布会。
今天是空余的大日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是空余的最高颜值男神 S 正式出道。其实啊，无论业内业外早已成名，现在才宣布出道是有什么大动作吗？好，谢谢。还有没有？请问白总 ，ACE 今后的发展方向是什么？好，谢谢。ACE 的首场演出将会参加今年的跨年演唱会，希望大家要像爱护你们的孩子一样爱护我们 ACE。我跟你说过了，不要来劝我。我已经做好决定了，你说什么都没用。我来这儿想告诉你，我同意你的说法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不要心存幻想。这些都是我亲耳听到的。因为钱，两个父亲可以牺牲自己的爱人、亲人、孩子、朋友、道义，这一切的一切。面对这种人，怎么办？如果没有足够的证据，法律不能制裁他们。唯有查清真相，可以让他们一败涂地，这样白灵才能走得安心。那你想怎么做？一切都在进展当中，不需要你的帮忙，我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不想把你牵扯进来。你不能告诉我吗？等着瞧吧，只希望到时候你能理解我。一点气场都没有。我对这个舞蹈的理解就是以柔克刚，比如说，柔美才美嘛，对吧？不，我觉得安吉说的对。你想想看啊，我们现在毕竟还没选出一个舞呢，对吧？笑笑，就算你跳舞是100分，可是审美也太有问题了，这舞太丑。我懒得跟你们两个争。新来的，听说你很厉害，说一下你的看法吧。嗯，我刚来，所以有很多动作都没有大家学得快。不过我觉得这段舞蹈里面如果加一些旋转的动作，应该还不错。旋转呢，就是要转到极限。停下来，自然的伸展。你的手下败将，自己基本功都不怎么好，不要在这里评价。我们女孩子练舞，你来干嘛呀？喂，日向萨满，第一次见你这样跟女生打招呼，你俩啥关系啊？因为我们俩认识啊。你们认识？对啊，要不是我的话，他早就挂了，所以他现在见到我呢，都主动跟我请安，是不是啊？吴悠悠，你刚来，很多规矩都不懂，别怪我没有提醒你。我们初道班可是男女授受不亲，你这样打情骂俏，可是会被开除的。公司很看重我们这个组合，你可不要出什么岔子。王悄悄，吃饭了。吃什么饭啊？都胖了，减肥。我对我的小圆脸很满意，加个鸡腿好吧？安吉，我吃不了。再来一次。
你个混蛋，是不是不安好心？看我们成军的女团，怕我火了，就故意过来捣乱。哦，哇，有人！哦，哎，你别血口喷人啊！我哪知道他们都在啊？一般就是说大不是都走了吗？我就以为你一个人在。张涵，我警告你，我所有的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你别拖我后腿。要是咱俩被他们知道了怎么办？我没听错吧？我们俩是不是反了？以前都是我提醒你，现在变你提醒我了。功利心见长啊！现在还没火呢，要是真的火了，你还不得一脚把我踹开？我这个人就是这样，有什么说什么。如果哪天我真的红了，你还是这样，要什么没什么，说甩你就把你甩了。我怎么记得前两天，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不是分手了吗？没有吗？这不科学啊！吃饭去吧。不对啊，没分。我有车有房，也有车有房，怎么什么都没有了？我还上个厅堂，下个厨房。悠悠，今天我们去吃牛排吧。吃牛排？牛排那么贵，你是发财了？一顿牛排还能吃得起吧？还好呀，那我们回家叫上胖子一起去。还要叫他吗？当然要叫了，不然咱俩去吃牛排，他是什么呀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你的钱只够咱俩吃的？那没事儿啊，咱们就不吃牛排了，咱们去吃大排档，我觉得也挺好吃的。哎呀，走啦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哎，等会儿悠悠。啊？我好像还有点事情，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去找你们。哦，那行，那我先回家去找胖子，然后我们等你一起回家吃饭。那我走了，胖子肯定都饿死了。喂，白影。有些事想当面请教一下你。啊，行，那在那个咖啡厅见吧。好。说吧，怎么了？是关于吴悠悠的，不是吕翔啊！你好歹是一个马上就要出道的艺人，怎么每天像没见过姑娘似的？又怎么了？我有个朋友也很喜欢他。那你呢？我超喜欢他。那你和你那个朋友谁对他好啊？一样好。那他喜欢谁啊？我觉得应该喜欢我，但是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又很关心我的那个朋友。你怎么就觉得？他应该更喜欢你。当然啦，毕竟我比我那个朋友帅很多。哼，按照你这么说，我还有钱呢，那岂不是全世界的姑娘都来喜欢我算了？按道理应该是。
家最需要你的时候，最脆弱的时候陪在人家身边，然后你再死皮赖脸追，这样一定百战百胜。明白了，先干为敬。苦啊，太苦了。胖子，我回来喽！哎，人呢？哎呦，哎呦，胖子，今天还挺自觉的嘛，不用人叫你自己就醒了。嘿，哦，对了。今天我们老板开发布会了，说瘦子他们 ACE 组合马上就要出道喽。胖子，你是不是不爱听我说出道班的那些事儿啊？哎呀，你看我真是的，那些事儿有什么好说的，特别没意思。你就当我没说过啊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去，考不上出道班是我能力的问题，你们都是未来的大明星。你不用同情我，也不用可怜我。你这人怎么这么说话呀？什么大明星不大明星的？我当初还不是为了陪你去参加的海选吗？对呀，所以你们都很优秀，就连陪我去参加海选都能胜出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我是笨蛋吗？我什么时候这么说了？我根本就没有那个意思。是我不好，我不该说那些话去刺激你。但是今天天气这么热，我特地跑过来就是为了和你一块儿吃饭。我想你今天肯定都饿一天了，你别生我气了好不好？咱们不等瘦子了，我请你吃大餐，就咱们两个人，我请你吃好不好？别生气了嘛。胖子，你要是再不起来的话，我可就真的生气了。我这么喜欢你，你为什么这样欺负我呢？可是我不喜欢你，所以，请你不要再缠着我了。听明白了吗？如果听明白了，麻烦你出去。不知道怎么了，我们几个大男人轮流哭哭啼啼的。我做梦，梦到我把悠悠骂走了。看来你真的是爱上他了。不过我警告你，公司是不允许公开谈恋爱的。知道了。
你怎么会唱这首歌啊？在比赛时候唱的，你觉得好听，就学会了。过来一下，电视台给咱们两个小时时间排练，只有两个小时。这两个小时主要是让你们熟悉一下现场环境，还有调整一下你们各自的座位。哎，对了，我怎么没见上尉迟克呢？没来。没来？天天迟到，现在干脆不来了。跟你们谁联系过？我们都打过了。要么不接，要么直接挂了。你看一下，这些都是我替你谈的利益。愣着干嘛呢？少一个人就不会排练了是吧？来，拿着下了，女孩先排。那我们先来吧，安琪、胡月、悠悠。我这样会害了白影他们的。这些都只是过程，踏板。重要的是你成功了，他们都还会是你的朋友啊。我不是为了成功。好，就算你不是为了成功。你也有你的目的，我是为了帮你。白银丧吗？尉迟丧吗？会不会出什么事儿？我知道他在哪儿，要不我去找他。你帮我给小小请个假吧。胡月，过来。我一会儿就回来。别担心了，去排练吧。可是，快点儿。去吧。哎呀！你们说，尉迟克到底搞什么啊？这不故意拆台吗？我估计手机没电了吧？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他不会忘的。什么叫？没接电话，你是真的傻还是真傻？他这是故意不接和挂电话，性质都不一样。怎么会是故意的呢？尉迟克不是那样的人，我觉得他就是有特别重要的事情在处理吧，一时半会儿接不了电话。我们就耐心点等等他呗，好吧？我们是一个集体，等是肯定要等。但是有什么事儿是比我们电视台彩排更重要的，啊？你们看，我们马上就要面对全国的观众了，说不定就一炮而红了。你们自己说说，我们为了这次机会，我们等了多久，辛苦了多久？我张涵一世英名，没想到最后被尉迟克给坏了，哎。你怎么满脑子就想着红呢？那红又能怎么样呢？不能怎么样的吧？红就好了吗？红了能怎么样？红了就能证明我们辛苦了这么久没有白费。你这话就像有钱人就很快乐吗？一个道理。哎，那白影就很有钱啊，那我不是很穷吗？那我们两个也一样快乐呀。
别说话，我们俩有代沟。哦。哎，你又干嘛去啊？你走了，我们俩二人转啊。我去上个洗手间。集体上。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都给我去找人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听见没有？这尉迟客，你们平时是怎么管教的？关键时候就给我掉链子！白总，你快看，这什么时候的事？为什么我不知道？这新闻一出来，我就向你汇报来了。这新闻出来后，你们才知道。这新闻出来前，你们都在睡觉。白总，你吓死我了！你看到没？他们都是有预谋的，诚心跟我们空余作对。喂，尉迟客，你个混小子！我平时待你不薄吗？啊，你为什么害我？白总，我一直很敬重你，感恩于你。可是我没想到你是如此卑劣。你怎么会干这样的事情？当真相摆在我的面前的时候，我又不得不去接受。你现在说什么？谁卑劣啊？你知道个屁！你要是知道事情真相的话，你就是我了。白总，你以为你毁掉了所有的证据就可以高枕无忧吗？我告诉你，一切才刚刚开始。我做，我愿意，但是我真的怕你怪我，毕竟那是你父亲。从我一步一步知道真相那天开始，他就再也不是我父亲了。我的亲人只有妈妈跟白灵，但他们都已经走了。只要你不怪我，我就会一直坚持下去，为他们报仇。